我老板，过来一下，我想跟你聊聊。说吧，干杯谈。比哥，你看都这样了，还跟我谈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走起吗，五哥？我要更多的筹码。筹码？你知道我不喜欢扑克牌，我不懂，干嘛牵扯这么多无辜的人呢？我也不喜欢扑克牌，况且你怎么就知道他们是？他们一定是无辜的，要谈什么？你精心做了一局，没错，但你现在的方式不良。走着瞧吧。你把你的想法告诉我，我不需要有意外。意外是难免的。意外？今天会有意外吗？我不希望今天有任何伤亡。也包括我吗？是啊，每个生命都很宝贵。我现在早就不相信这话了。为什么？你伤我的心。我伤了你的心？你偷了我的钱。我偷了你的钱，因为你伤了我的心。你偷了我的钱，就等于杀了我，所以你也伤了我的心。不要怪我给你满面，不仅半年。我要给你上一课。不行，你是贼，笨蛋。把我的钱还给我。你最好先向我道歉。我们可以做个交易。你请我去吃晚饭。我就对你道歉，怎么样？好吧。你要吃什么？你吃什么我就吃什么。很好，明哥的花生超好吃。平常我都不吃的。没礼貌。你刚说我吃什么你就吃什么，现在怎么说你不吃花生了呢？算了算了，花生就花生吧。要是你很饿，你会，要是你很饿，你会什么都想吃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喜欢很饿，很饿，很饿的时候再吃东西，肚子饿是最贱、最诚实的动力。有道理，肚子饿呢是最真、最诚实的动力。说得好，吃吧。好。好吃极了。我光是吃好吃的饭，我就很开心了。什么？有多开心啊？是啊，我要跟你说对不起。对不起。
我也要跟你对不起，就是你以前。太好了，你要唱我们的歌吗？ 唱什么歌？ 朋友，朋友一生一起走。哎呀，不是谁是脏话。哎呀，对不起。没关系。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朋友不想孤单我。 一生朋友你会懂，还有伤，还有痛，还要走，还有我。呜。